共一嘴思念的茶，配一片故乡的话，用乡亲的母语，结出生活的甜。欢迎收听《故乡生活大件事》。哪到地理歌，上北是男子，上南小江区，林阿寮在东边，西边是蛤蟆乡。蛤蟆乡属高山，海边有西阿湾，秀山看夜景，茶山看海洋。上界美丽是爱河，景致真正好，一边接过宝珠沟，一边探江口。盐埕有古市府，尖镇有工业区，新兴区伫市中心，隔壁是前金。散步行街路，来去大江埔，大圆圈新曲江，街头巷尾转转人。三民区连熬夜，好乐客人做伙徛。连伫潭水伫左营，半屏山过有古城。过港隧道趟机后，灯塔下面有古炮。日头车上西，大船入港来。有山阁有水，海洋大都市。哪到是旧名字？高雄，高雄真正水。咱今仔日《故乡生活大纪事》第七十二集，欣赏的是高雄的林凤珠老师所带来《打狗地理歌》。这首诗是伫咧介绍旧高雄市的行政区甲一寡重要的风景点，非常的精彩。所以去咱邀请林凤珠老师来为咱做一个讲解。打狗地理歌是安尼吼，是我伫差不多民国八十八九年的时阵吼所写的。那写这首打狗地理歌，是因为有一段时间，就是民国八十八九年迄阵呢，我受高雄市新上国小、新上国小啊，迄个时阵的校长叫做张基成，伊是我空中的听友，伊真爱听我用台语来念诗。那伊呢，请我去因学校教囡仔，教囡仔念诗、唱诗安尼吼。那迄阵吼，也无所谓的乡土语言的教学老师，迄阵还袂开始。那张校长迄个时阵就请我去新庄国小伫咧教。那我伫咧教的这个过程，我就安尼啊有一个愿，希望讲我会当吼来教囡仔，吼囡仔透过一首念谣。来认识、来捌伊家己的故乡、高雄，安尼啊。不过吼，咱较早教育拢无这种会教认识家己的故乡的这种教育，拢教国外的较济啦吼。啊，那无得教故乡以外，这种乡土的教学的物件较无。所以我希望透过一首念谣，会当哦教予囡仔认识家己的这个故乡。那我透过打狗地理歌，从高雄的十一个区域，这是咧讲旧的高雄市。咱即马新的高雄市当然是包含旧的高雄县，这真宽。那我即马咧讲的打狗地理歌，是干那旧的高雄市这个所在。那旧的高雄市有十一个区域，所以我从高雄市的十一个区域收伫打狗地理歌内底。但是真可惜吼，迄阵我伫新庄国小教一当尔，就因为尾仔因学校无即个经费，啊就停，啊无几当就开始有迄个乡土语言的教学的即个老师安尼吼。那这首打狗地理歌，对我来讲，我迄个时阵要教好囡仔，是我心内的一个遗憾。但是呢，这个遗憾后来有一个人来替我完成，和我满一个愿，就是咱高雄市的即个国乐团的团长，或者。林一凤林团长，伊后来请我和伊配合，
配合两场音乐会，就是古典戏曲甲现代台语戏安尼吼，含国乐来做配合，啊，做两场的演出。那其中一场的演出，我就建议伊讲吼，找囡仔来唱这首蛋糕第二歌。啊，有影伫迄场的内底吼，伊往外玩，伊去找学校的囡仔吼来唱这首蛋糕第二歌。所以呢，就问我讲，要给囡仔当透过念谣或者是唱歌的方式来捌家己的故乡，哎，故乡。安尼，这是我感觉是真有意义的代志，啊，真感谢林玉凤林老师。各位高雄市有十一个区域，那十一个区域分别是啥物货呢？我将这个地理位置我都甲标甲足清楚哦，吼。我讲上北边是南竹，就是南麻坑区哈，南竹区、南麻坑。上南是小港区哦，哈。那另外了，伫东边，另外了，伊涵盖的范围去到高雄的上东边，哈。啊，那西边迄边就是蛤蟆乡，另外了，佮过迄边就是高山。那高山哈，有一个蛤蟆乡哦，所以我讲哈，蛤蟆乡属高山。那我高雄有一个西雅湾，西雅湾属的一区呢，就是高山区。那蛤蟆乡属高山，海边有西雅湾了哈，啊，搁再过来这边遮吼，哎，上界美丽是爱河，景致真正好。一边接过宝珠沟，一边探港口。盐埕有古市府，尖顶有工业区，哎，盐埕区在捡入来啊，尖顶也捡入来啊。新兴区伫市中心，隔壁是尖金，有一个新兴区，有一个尖金区，哈。后来，搁后壁遮有一个三明区，三明区连后夜。和乐客人做伙徛，是因为整个高雄市客人的分布，三明区伫这个所在是上济，就讲和乐客人做伙徛，客人以外阁有和乐人哈。来，三明区阁过来一个左营，所以我讲连池潭水伫左营，哈，半边山过有古城，最后一个就是旗后，哈，过港水道探旗后，顶塔下面有古炮。大家都知道说打狗是高雄的古地名，但是你敢知道打狗为什么后来会变成高雄？说来去，我们邀请高雄的文书专家贾英雄、谢荣祥老师来为我们介绍高雄地名的由来。打狗这个地名呢，其实有很多说法，在以前我们都使用伊诺卡罗里伊两家子的说法，就是说是定拿，是因为平埔族人诶，伫伊大所在种起着，所以叫定拿。但是诶，有学者是认为是叫做家，是平埔族内底家诶意思。搁有研究语言学诶，即个学者伊是认为讲，根据语言学，伊诶是海浪拍打的地方。那么对照即个荷兰时代诶记载咧，打狗是伫石头山诶西平面即个讲法，那熟悉诶时阵，伊定义是。打狗徛这个弄过这个徛这个海浪拍打这个所在，那么有可能打狗是指基澳甲小船头两岸。当然呢，佫有另外一个讲法讲，伊个是泉州的一个腔调，就讲就是东哥啊。但这个讲法是较奇怪一个讲法哦。1920年的时候呢，日本人设五洲二厅的时候呢，打狗改做高雄。为什么要改做高雄？因为迄个时阵咧，1920年的高雄州的知事呢，副导言之伊是啊，京都的人，伫京都这个所在，某一个所在叫高雄，所以台湾作者地名，其实伫日本时代是甲日本有一寡地名是同款的，包括宫山，包括美浓，哦，拢有这个同一个所在的地名。那么关系合并了后呢，高雄由十一个行政区变成做38个行政区。那么我从这个十一个行政区的各加上这27个行政区呢，编一条叫南方台湾第一城。台湾海峡南海岸，美丽高雄大高山，中央山脉连玉山，南方台湾。有此名，吉林高山接盐埕，
见金星星回林啊，三名男子结子影，小公剑叮当耍影，岐山来问唐三那，家仙南怀那马下，特管的龙高伯那，当兵雄向桃山。日头车上西，大船入港来，有山阁有水，海洋大都市，哪到是旧名字？高雄，高雄真正水。咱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大意思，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，林宏祖老师写诗，赵英雄老师讲解自然文史。专门客电台制作，江苏主持，非常感谢你的收听，咱后一次再阁继续空中再会。